Hello，大家好，我始終係會 ChatGPT，最近ChatGPT 學出名嘅，伊是一個人工智慧。我始終愛去睇認識嘅 ChatGPT 嚟問佢關於潮州嘅嘅問題啦。May occasionally generate incorrect information，因為這個是beta 版本嘅，所以如果有咩資料嘅錯誤等者，我就愛反駁伊啦，試圖用我嘅力，我嘅論述去反駁伊啦。我只個有準備一撮關於潮州嘅問題啦，然後總之我問題下對有這個回應，其實我唔是從這個 ChatGPT 嗰個複製過來嘅，我是愛猜伊可能回應嘅答案嚟引導登去伊嘅論述啦。就是如果我無支持這個 ChatGPT 嘅論述咧，我就用這個嘅回應去引導登去啦。我覺得這正式嘅功能啦。Please tell me a 潮州族，教我打一個潮州話嘅笑話。我老實打這個有錯誤啦，潮汕應該是潮汕，唔是潮州，所以伊這個嘅英語翻譯已經錯了啦。哇，正式嘅嘢，伊回應學有提供這個翻譯英文嘅翻譯，因為我大陸用這個英文嘅問題。這個潮汕人去TikTok 轉來了後，給朋友問着，你去 TikTok 睇到咩個趣味個事無？伊回答我睇到一隻鳥，伊個飛學影。朋友問就是你有學小鴨無？潮汕人回答無，我只是睇伊隻眼，但是伊個飛了，正式係學影咧，好笑啵？我睇伊英文嘅解釋是咩咧？This joke plays on the stereotype that Teochew people are often seen as simple and easy amused by small things。哦，太無聊。伊個意思就是潮汕人好容易因為會出平常不過嘅，是更多不過嘅物件，感覺好笑。一個問題是，這世界有足濟人打潮州話。據估計，全球約有15到20百萬人打潮州話，主要分布到中國、廣東、福建、江西等省份，以及東南亞、北美等地區。將之由於潮州話缺乏正式嘅標準化甲統計資料，指出數字只是粗略嘅估計。我就試睇問另外一個問題，我臨時想到嘅請問潮州話是唔是並領作證語言？雖然潮州話在某自處地區甲人群中可能受到壓抑或遭受其他威脅，但這睇來潮州話並唔是一種並領作證嘅語言。據估計，全球約有15到20百萬人打潮州話，且潮州話在自處地區仍將是當地嘅主要語言之一。此外，也有一撮人在推動甲保護潮州話嘅使用甲發展，包括在組織甲社區中開設潮州話教學課程，甲通過媒體甲網絡來推廣潮州話文化。因此，潮州話在現代社會中真正有一定嘅程度甲發展空間。真趣味嘅，我用傳統漢字寫這個問題伊就用台灣東本寫，無論是台灣嘅台語、客話、北僑話，攏總是用網絡，但是到香港、馬來西亞通常是用網絡。
我爱调讲伊个论述，请问你会使提供你论述嘅参考资料？不，伊会是我参考嘅基础资料，经你参考 acknowledge 调酒。潮州话嘅姓名6字号，拯救潮沙话。潮沙文化自挂前方，广东开设潮沙话课厅，将学生爱借祖辈语言。时阵我就替伊提供嘅 acknowledge 帮夹是啥物解呢？哈，咩意思啊？伊何爱我顶接啊？无可能咧，我始终已经注册这个，也好，但是伊出现嘅语言是乌干达语言，咩回事哈？我爱找潮州话咧。你较有找着？其中伊跳出来嘅帮夹是闽南语，伊即个嘅闽南语是讲伊嘅闽南语李主打福建话、潮州话、海南话。根据即个嘅统计，中国有4,770万人使用闽南话，全世界有4,967万、4,990个人使用闽南语系嘅语言。我想即个数字可能是较高了咯。我替伊无考虑着咱闽南语系面临着濒临绝种嘅威胁。如果佢嘅小目是真嘅，我就欢喜咯。伊会对互写逐个国家有足侪闽南人。根据即个嘅资料，泰国有106万潮州人，17600福建人，还有5880个海南人。如果你爱我相信即个数字，我无所保留啦。福在后世嘅泰国唐人已经背晓打潮州话、福建话甲海南话咯。但是伊提供嘅 BBC 英国广播公司、纽约时报、DW 德国之声、新南方帮也拢总开袂着。无可能福在潮州人倒来，无论倒地个拢好，已经无共奴囝打潮州话了。难道这毋是濒临绝种嘅现象？所以 an error 咧？我把如 refresh 过，我就重新回应。对毋住，我嘅回答可能将你误解。我无答潮州话毋是濒临绝种嘅语言。事实者，潮州话福在其他地方嘅方言甲少数民族语言背后，正面临着消失嘅风险。到当今全球化嘅时代，福在咱更倾向于学习甲使用主流嘅语言，这导致了福在地区嘅本土语言流失甲衰退。你所提到嘅问题确实存在，就是福在潮州人已经无再使用潮州话来甲下一道沟通，这导致潮州话嘅使用人少进一步减少，加速其濒临绝种嘅风险。因此，咱应该重视保护甲传承潮州话嘅工作，以确保这种丰富嘅语言会使到未来得以延续。然后我原谅你了 ChatGPT 就回应，再写你嘅宽容，作为一个 AI 语言模型，我一直都学习并致力于提供最准确甲有用嘅回答。如果你有其他问题，请随时向我提出。我或有福在问题无问，我会直接来继续，请大家小虎老话、字章、电话服务分享这鸦片，再谢。